哦，接下来我们考虑两直线的关系。那第一个我们要看的是平行，第二个我们要看的是垂直。好，平行直线的斜率关系。两个直线如果互相平行，那因为同位角相等，所以它们的斜角相等，也就是说它们的斜率会相等。直观来说，如果两条斜率存在的平行直线，它的倾斜程度一样，我们就说它斜率相等。反之，如果有两个相应直线的斜率相等，那我们可以知道它有相同的倾斜程度，那就是说这两个直线会平行。好，所以我们说两平行直线的斜率相等。好，这两条线 L1、L2。都不是牵直线，斜率分别为 m1、m2。如果 l1 平行 l2，则 m1 等于 m2。反过来讲，如果 m1 等于 m2，则 l1 会平行 l2。相互垂直的两个直线斜率关系，设 l1 跟 l2 都不是牵直线，且其斜率分别为 m1、m2。如果 L1 跟 L2 互相垂直，则 M1 跟 M2 的乘积会等于负一。好，我们来证明。假设 L1 跟 L2 交于 A 点 XY，那我们取一条直线 x 加一，跟 L1、L2 分别交于 B、C 两点，就是 B 点的坐标是 x 加一，B 在 L1 上。C 点的坐标是 x 加一，C 在 L2 上。那我们有 L1 的斜率 M1 是 B 减 Y 除以一，就是 B 减 Y。L2 的斜率 M2 是 C 减 Y 除以一，那当然就是 C 减 Y。那因为三角形 ABC 是直角三角形，所以 B 式定理是成立的。也就是一方加上 b 减 y 方加上一方加上 c 减 y 方会等于 b 减 c 的平方。好，整理一下，我们得到二减二 b y 减二 c y 加二 y 方会等于负二 b c。好，除以二整理得到 b c 减 b y 减 c y 加 y 方会等于负一。好。我们把左式因式分解，可以得到 b 减 y 乘以 c 减 y 等于负一，而 b 减 y 就是我们刚刚的 m1，c 减 y 是 m2，所以我们得到 m1 乘以 m2 会等于负一。看第二个证明方法，假设 l1 跟 l2 的斜角分别是西塔跟90度加西塔，那我知道 m1 是 tangent 西塔。M2 是 tangent 90加西塔，那 tangent 90加西塔就是 cosine 90加西塔分之 sin 90加西塔，我们可以得到负 sin 分之 cosine，就是负的 tangent 分之一，也就是负的 m1 分之一，所以 m1 乘以 m2 会等于负一。好，我们来看几个例子。已知 a 为实数，坐标平面上有四点：a 二一、b 点三五、c 点零负一、d 点二 a。好，第一个问题，如果 AB 平行 CD，求 a 值；第二个问题，如果 AB 垂直 CD，求 a 值。好，我们把 ABC 在坐标平面上标出来。好，首先我们这个看平行，所以考虑 AB 两点的斜率是五减一除以三减二，会等于四。那 CD 两点的斜率是负一减 a 除以零减二，是二分之 a 加一。因为这两个平行呢，我就知道说它们的斜率要相等，就是二分之 a 加一要等于四，所以 a 要等于七。
第二小题垂直，因为 AB 垂直 CD， 所以考虑 AB 的斜率乘上 CD 的斜率要等于负一，也就是4乘以二分之 A 加1要等于负一。我们得到 A 是负二分之三。我们看下一个例子，求 Y 截距为6，且与直线 3X 加 2Y 等于1平行的直线方程式。好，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解。首先我们来抓它的斜率，所以我们把它换成斜截式，2Y 等于负 3X 加1除以2，得到 Y 等于负二分之 3X 加二分之1，所以直线的斜率是负二分之3。那 Y 截距是6，所以我们得到斜截式 Y 等于负二分之 3X 加6，一项整理得到 3X 加 2Y 减12等于0。第二题，求过点25且与直线 A 减 3Y 等于7垂直的直线方程式，也是一样，我们要先找出直线的斜率，我们把 y 留在等号的左边，我们有 3y 等于 x 减 7， 通除以3得到 y 等于3分之 1x 减3分之 7， 也就是直线的斜率是3分之 1。 那跟它垂直的直线呢，斜率当然就是负 3， 所以我们现在的问题变成要找的是通过25且斜率为负 3 的直线，我们用点斜式来表示 y 减5等于负3倍的 x 减2，一项整理得到 3x 加 y 减11等于0。好，下个例子，坐标平面上三条直线 L1 x 减 2y 加3等于0， L2 2x 加 3y 等于0、哦、这两条我用黄色来表示， L3 ax 减 y 减1等于0。题目说如果 L1 L2 L3 不能围成一个三角形，是求 A 值。好，我们观察一下 L1 L2 交于一点，那 L3 可能也跟它交于一点，也可能跟其中一条平行。好，所以我们来开始考虑了。我先找 L1 的斜率，所以我把它变成斜截式 y 等于二分之一 x 加二分之三，所以 m1 是二分之一。同理 l2 我可以求到它的斜率是负三分之二， l3 的斜率当然就是 a 咯。好，我把三个斜率列出来，不能围成三角形我们刚刚看过有三种，第一个 l1 平行 l3 就是 m1 等于 m3，就是 A 等于二分之一。第二个是 L2 平行 L3， 也就是 M2 等于 M3， 当然就是 A 等于负三分之二。第三个情形 L1 L2 L3 共点，来拉这边比较好看。好，共点。好，所以我先解 L1 L2 的交点，得到 X 等于负7分之 9， Y 等于7分之 6， 再把这个负7分之 9， 7分之 6 带到 L3 中，我们化简可以得到 A 等于负9分之 13。 好，我们看下一个例子，坐标平面上是3点 A 点2负 7， B 点 52， C 点 90。第一小题是求重心 G 的坐标。好，我们知道重心公式是 X 坐标相加除以 3， Y 坐标相加除以 3， 所以我们得到2加5加9除以 3， 负7加2加0除以 3， 我们得到重心坐标是3分之16跟负的3分之5。第二小题我们要求垂心坐标 H，垂心是三高交点，那我们考虑过 A 的高跟过 B 的高的交点，也就是 AH 会垂直 BC，BH 会垂直 AC。
那两直线垂直，我们当然考虑斜率相乘等于负一，所以我们有 AH 的斜率乘上 BC 的斜率等于负一，和 BH 的斜率乘上 AC 的斜率等于负一。而 BC 的斜率呢，是 Y 坐标相减除以 X 坐标相减，二减零除以五减九是负二分之一，所以 AH 的斜率要是二。那 AC 两点的斜率是负七减零除以二减九是正一，所以 BH 的斜率是负一。我们得到 AH 直线方程是 Y 加七等于两倍 X 减二，一项得到二 X 减 Y 等于十一。BH 的方程式呢是 Y 减2等于负的括号 X 减5，得到 X 加 Y 等于7。 AH 跟 BH 两条直线联立就可以得到垂心坐标 X 等于6 Y 等于1，也就是 H 的坐标是6 1。第三小题，我们要看三角形 ABC 的外心坐标。我们知道外心是三个中垂线的交点，那我们可以取 BC 的中点 M1 7 1，取 AC 的中点 M2 2分之11负2分之7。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BC 的斜率是2减0除以5减9是负2分之1，所以我们可以得到 OM1 的斜率是2，而 AC 的斜率是负7减0除以2减9也是1，所以我们可以得到 OM2 的斜率是负1，所以我们可以得到 OM1 的直线方程式是 Y 减1等于2倍 X 减7，化简得到 2X 减 Y 等于13。 OM2 的方程式是 Y 加2分之7等于负的括号 X 减2分之11，可以得到 X 加 Y 等于2。那把 OM1 跟 OM2 联立，我们可以得到 2X 减 Y 等于 13， X 加 Y 等于2，两式相加，三个 X 是 15， X 是 5， Y 是负3，也就是外心的坐标是5负3。好，我们也可以考虑外心 O 是外接圆的圆心，那另外一个解法，我们直接设外心 O 是 XY， 考虑 OA 等于 OB 等于 OC， 那当然 OA 方会等于 OB 方，也会等于 OC 方，所以我们考虑 X 减2方加 Y 加7方会等于 X 减5方加 Y 减2方，跟 X 减2方加 Y 加7方会等于 X 减9方加 Y 方。好，化简 X 方 Y 方都消掉以后，得到 6X 加 18Y 等于负24，和 14X 加 14Y 等于28，就是 X 加 3Y 等于负4跟 X 加 Y 等于2。好，我们可以得到 X 等于 5，Y 等于负3，也就是外心的坐标是5负3。好，第四小题，我们刚刚求了重心、外心跟垂心，请问三点是否共线？如果共线，是求 OG 比上 GH 的比值。好，我们把刚刚求的重心 G 三分之16负三分之5，垂心 H 61，外心 O 5负3，把它摆在一起， OH 的斜率经过计算是 4， GH 的斜率经过计算也是 4， 所以 OGH 三点共线。那接下来我们算 OG 长度的平方是9分之 17， GH 长度的平方是9分之 68， 也就是说 OG 是3分之根号 17， GH 长是3分之2根号 17， 所以我们得到OG 和 GH 的比值是二分之一。那这条直线就是所谓的欧拉线，好，这是一个几何上很重要的性质。三角形的垂心、重心跟外心会共线，而且
HGU 比 GO 是2:1。接下来我们考虑两直线方程式的这个联立方程组解的几何意义跟代数关系。坐标平面上两直线 L1 是 A1X 加 B1Y 等于 C1， L2 是 A2X 加 B2Y 等于 C2。 好，两直线交一点的时候呢是恰一解， A1 比 A2 不等于 B1 比 B2。 两直线重合的时候有无限多解， A1 比 A2 等于 B1 比 B2 等于 C1 比 C2。 两直线平行的时候无解，这个时候 A1 比 A2 等于 B1 比 B2 不等于 C1 比 C2。 试就 K 值讨论 K 减3个 X 减2 Y 等于 2K，跟 3x 加括号 2k 加一个 y 等于负 k 减2的关系。好，这个是 k 值，我们可以观察一下 k 在动的时候它有什么情形，可能重合，可能平行，也可能交于一点。好，接下来我们来讨论了 k 减3比3等于负2比上 2k 加1，交叉相乘整理得到2k 方减 5k 加3等于0，十字交乘 k 减1乘上 2k 减3等于0， k 是1或者1/3。当 k 等于1的时候，刚好就是我现在拉的情形，3分之 k 减3等于负2/3等于负 k 减2/2k， 所以 L1 跟 L2 重合，方程式有无限多组解。当 k 等于2/3时，三分之 k 减三等于负2/1，不等于7/6，就是这个2k 比上负 k 减二。这时候 L1 跟 L2 平行，当然方程式无解。第三个，当 k 不等于一，且 k 不等于2/3时 ，L1 跟 L2 会交于一点，此时方程组恰有一解。